师傅，弟子去了。务必查明真相。三哥，就算我粉身碎骨，也要找出真凶，为你报仇。转告白龟兽，我随后就到。武当派和龙门镖局干什么？哼，正好免得我自己动手。果然亮。京都的这么多镖银谁给的？我三哥出临安时还未断手脚。张武侠，那些镖银都是我们龙门镖局应得的。这趟镖已经够倒霉的了，谁下的毒手我不知道。送你镖银的人，定知道害我三哥的主凶。你们趁早给我说实话，要不然我断了你们的手脚。 杜大姐，这是什么？我会弄清这件事。如果跟你们有关的话，我一定到龙门镖局杀你们个鸡犬不留。 叫人到山上求救，让师傅派人保护镖局。是。撤。临安府已是沦陷。 也不知道二哥和七弟落脚何处。龙门镖局，也不知道杜大姐是否已回镖局。
杜总镖头在吗？有人在吗？张翠山，张翠山，你们武当七侠也算是江湖上的成名人物，为何行事这等毒辣？两位大师是谁？请通法号。贫僧元音，这是我师弟元烨。原来您就是元字辈的两位大师。龙门镖局中的命案是何人所为？我也正感到奇怪。大师不问缘由，不问是非，一口咬定是我下的毒手，可有什么证据？我看见了，我就是证据。两位师叔，今日天已黑，这恶贼进入镖局，见人就杀。我亲眼看见他把慧光师兄一掌打死，直到把这里所有的人都杀个精光，这才离去。哪知等不了多久，他居然又破门而入。这次却指名道姓的找杜总镖头。这龙门镖局中数十口的命案，确实不是我张某所作所为。就是你，我认得出你的衣服。就凭一身衣服就认定我是杀人凶手，未免也太过草率了吧？你过来，你瞧清楚是不是我？你以为我不敢吗？怎么样？看清楚了，是不是我？好像不，你不。张翠山，你竟然敢杀了他！张翠山，是你杀了他们！你慢走！两位休得土来，倍感真凶要紧。张翠山，你在我眼前杀人，还想抵赖吗？竟然还暗箭伤人！我张翠山从不暗箭伤人。张翠山，你不要再